关于一支军队实战经验与真实战斗力是否有关的说法，一直都众说纷纭。一些不知道是专家还是专家的家伙认为，长期不打仗的军队战斗力根本没法跟天天打仗的军队比。比如话说古今震撼宇宙的美利坚，这新使用精确制导武器，狂炸帐篷十余年，那战斗力一定是杠杠的。至于解放军这种成天训练演习不打人的，就算装备什么歼20隐身战机，也绝不是幻影2000 F-16 的对手。当然，为了支持这些专家，作为他们偶像的美军必须得现身说法，支持一下。所以在今年年初，在中东中亚战场征战多年的美国陆军第25轻步兵师第一斯崔克旅级战斗队，就将闻名全球的欧文堡训练基地变成了一个巨大的五谷轮回之所。其在欧文堡基地的演习中，不仅清楚展现了战斗力低下、严重缺乏应对现代化战争能力的问题，更暴露出军纪涣散、组织混乱等等问题。而美国海军更是在2017年1月31日、5月9日、6月17日和8月21日用多起撞船事故向全世界证明了，始终保持高度战备状态却严重缺乏训练的军队战斗力到底能烂到什么程度。当然，对于这些善于转型的专家，这都不是事。接下来咱们聊一聊解放军演习水平比不上美军的问题。比如解放军在驻日科训练基地搞的红蓝对抗演习，看似非常热闹，但说到底也是在用激光模拟器跟路边度假村的真人 CS 没啥大区别。你看看人家美军，哪怕是演习也得真枪实弹的互怼，让参演士兵获得真实的战场体验。此话一出，小兵兵眼睛直接瞪出三尺半，下巴各种砸脚面，舌头秒变红地毯。在演习中真枪实弹的互怼，这种演习还会有下次吗？来来来，这位专家，请到这边体验一下解放军最新的 TP-155 激光制导沙暴榴弹，绝对一个酸爽啊。然而可是这回专家并没说错，这个世界真有很多军队是在演习中真枪实弹互怼的，没有调查就没有发言权，小兵兵这下可丢人了。其实在很多国家军队中，除了用来打仗的枪支弹药，还会装备一系列名为标记弹系统的训练用枪械和弹药。这其中又以加拿大 SNC 的 Marking Cartridges 弹药最为有名，甚至该弹药的注册商标 FX 也像席梦思床垫、吉普车一样成为了这种产品的代名词。只不过在这一领域，全球技术最先进的供应商并不是加拿大的 SNC 的 FX，而是美国的 UTM， 英文全称 Ultimate Training Unit， 终极训练弹药的 MMR Marking Round。 所谓标记弹系统，就是一种能够通过轻易的制式枪械发射，能够在目标身上体现命中效果却不会对目标造成杀伤的训练用弹药。一般通过减少发射药来降低威力，并使用可以染色的特殊弹头来进行标记。在训练时使用标记弹的好处可是多多的。首先，在训练时参训官兵不必像使用激光模拟器那样在身上加一大堆影响战术动作的电子设备，或是换上颇有后现代科幻风格的模拟枪械。其次，标记弹在发射时产生的声响和硝烟，以及命中之后给人带来的痛感，都可以帮助参训官兵近距离体验战场的真实感受，对参训人员心理培养也是非常重要的。但标记弹也并不是什么完美之作，其在设计使用上存在一系列难以逾越的重要障碍。第一，标记弹对设计制造水平要求极高，这主要是因为标记弹的威力是绝对不能对人造成伤害的，但现代自动半自动枪械都是依靠弹药发射时产生的能量来实现退弹、装填、上膛等一系列机械动作的，
如果将子弹发射药的威力降低到不会伤人，使用这些弹药的枪械也就无法自动、半自动发射了。从画面中美国 UTM 公司最先进的 MMR 标记弹的结构，我们就可以看出，为了能让这货像普通子弹一样使用，无论研制还是生产都是很难的。第二，标记弹射诚信，其很难像激光模拟器那样直接融入演习数据库，因此其只适合小规模特种作战部队在城市稽查站、反截击作战等狭小战场的对抗演习中使用。大规模的，尤其是解放军在驻日和训练基地搞的师旅机对抗演习，激光模拟对抗设备才是最好的选择。美军也同样如此。其实标记弹系统并不是什么新鲜玩意，更不是那些专家用来称颂美军的神器。从64式到92式，解放军玩标记弹也不是一年两年了，没有大规模装备使用。最主要的问题当然不是那些专家嘴里的黑话，而是这东西真的不好用。